到日本的时候必逛的地方是哪里呢？一定就是药妆店啦。是药妆店啊，一定就是要去注意它那个前几名的，就是第一名的。对，我发现的 number one 大家应该会抢。对对对，而且我发现啊，最近有一个很红的，就是碳酸类的。我看好多间的前几名都是碳酸类的。对啊，碳酸这一类型的商品啊，在日本啊已经热销非常久了。但是其中有一个商品啊，其实不仅是在日本卖得很好哦，很多国家都有那种代购团啊，到日本一定要代购这个东西，就是碳酸面膜。哦，好酷哦！我们女生最怕第一个没有气色。对，暗沉，对，皮肤粗糙，真的就是我，就是你的，对啊，暗沉，什么都有，对，很干。碳酸呢有一些很好的好处，就是因为碳酸的分子很小，所以呢，当它碰到皮肤的时候，它就渗透很快。可以呢，去吸带很多有效的成分进到皮肤里面。像现在就是夏天嘛，很热啊，我觉得我的肌肤就有很多状况，就是有时候你会感觉，哎，好像怎么很油，但是又很干，外油内干。对，这时候我们刚刚讲的碳酸就非常适合来用，因为它会增加你的好气色，让你循环变好，新陈代谢变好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今天呢，我帮你呢。啊，你刚刚说日本第一名的，在药妆店第一名的碳酸面膜带回来了。这里面呢，除了碳酸之外，最重要的是它把对皮肤很有效的保湿成分也加进来了。所以呢，你就会发现皮肤有水之外呢，还有润度。这么好？对，就是、这个、我要敷，要来试试看。而且它很好玩哦，因为你就说敷面膜，大家都知道它是一个急救品，也是一个保养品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如果在敷面膜的时候，还能够让你觉得很有趣。很有趣，我们发现这里有个区，那个折痕线。好，我们就把它折起来，把它折起来，对不对？我也要玩，要玩喽。好，大力一点，把它挤过去。有没有听到啪一声？好好玩哦，这真的很好玩呢。这时候呢，可以不顾着形象的干嘛呢？随意的揉它，让它呢很均匀的混合在一起。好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要把它打开，要来敷面膜了。很好，我们赶快把它涂上去，不要浪费。好，很舒服，很舒服，对不对？像凝露状的这个质地呀，让它敷起来会更无死角，很动哎，很 Q， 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敷完你的皮肤就会这么 Q。现在敷上这个碳酸面膜之后，哎，感觉好像皮肤一直在吸收满满的水分，很舒服，很保湿。很适合一个人的午后啊，在家里自己一个人听音乐、看电视、整理房间，等20分钟后，就会感觉自己变得越来越年轻、越来越漂亮，感觉越来越爱自己了。好，那现在呢，20分钟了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脸上的碳酸面膜啊，撕下来。撕下来，我们就从边边啊，你发现它很像在撕那个皮一样。有没有看到？好好玩哦！对，就是像这样子，有种快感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啊，我们呢，只要我们的面膜一做好的时候，一打开，记得要赶快敷上去哦，然后它就会开始在脸上产生所谓的碳酸的作用，让你的皮肤呢循环变好，然后它会慢慢的开始干掉，然后形成一个薄膜，就是一个很好的保湿膜。我们到时候就是把这个保湿膜这样子撕掉就可以了。我觉得这碳酸面膜啊，敷完啊就感觉很清爽，因为现在夏天啊真的是太干了，然后细纹都很容易跑出来嘛。那我现在敷完这个之后，我就觉得我的皮肤马上有保水度，然后又变得很有气色。但是我们好还要更好啊，所以呢，我还帮你带了一个呢，我觉得真的非常好用的喷雾，因为呢，它除了当平常的保养之外，你妆前用也 OK， 妆后用也 OK， 妆后用也 OK， 因为它也是碳酸喷雾，因为它里面的基底啊，我不是说这一瓶的基底，它用的是日本一个很有名的一个温泉叫出云汤的温泉水，出云汤，所以它有舒缓镇静的作用，重点它保湿效果很好，然后它的分子非常非常的细。眼睛闭起来，然后呢，你可以用手稍微把它压一压，很细耶，超细的，好方便哦。用了面膜之后，已经有很好的状态，再用它，时时刻刻都维持最佳状态。谢谢老师，希望皮肤越来越漂亮。好。